这两个茶室其实就是在华山里面，它是由日本非常有名的建筑师藤森照信他为华山建造的。大家看一下这两间茶室，为什么主题叫茧呢？你都说眼睛是灵魂之窗，你看它的窗给我的感觉很像眼睛，然后但是这个是不被人家看见的眼睛，人家看不到什么东西会把你的眼睛遮起来，眼睑，所以我才会把这个主题叫做茧，因为这是你们看不到的，它是被盖上的，可是它不是真的不见，只是因为我们没有真的看到它。其实两个茶室都是一个蛮小蛮独立的空间，然后好像进去之后会有一个鱼，就是这个世界就是分开了，这个感觉我们就把它分，因为刚才我们逛北我们就会用比较暖的一个方向去处理，我觉得这个就完全是比较冷的方向，而且又是在屋顶，就是风也比较大，所以我们都用比较冷的方法，用它的颜色黑跟白 去做我们的这个拍摄的处理。我们来欣赏茧。我在睁开眼时，我看见另一栋奇怪的房子，好像有一双眼睛在看着我。凝视在眼里的，好像是我自己，又好像是两个不同的人。